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大成哥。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意识版本的SIC Super Turtle Bar 的一个舞者 version。它的配色最主要呢就是想凸显它的血色和一个单调化的配色。你会见到呢只得后面的翼呢是红色。而它本身原先鲜艳的身体呢就会用一个银灰色枪铁色去打底。咁啊，金色嘅描边咧，净系单边先有咧，尽量去营造一种不协调嘅感觉。咁啊，佢呢个咧就系重新去组合翻佢嘅兽化嘅爪啊，同埋佢个蝗虫嘅脚啊，去成为一个嘅外装甲咁嘅模式。咁啊，当佢需要脱甲嘅时候咧，就去剥晒嗰啲零件，变成一个简化版本啦。好。咁啊，今日到呢度，拜。